国足19岁新星丹欢欢在自己留洋的第一个赛季就在欧洲站稳脚跟。葡萄牙全国 U19 联赛，丹欢欢交出了22场8球2助攻的成绩单，应该说已经相当亮眼。这些进球中有多个绝杀进球，也就是直接帮助球队拿下三分的进球。丹欢欢表现出了与年龄不相符的成熟，关键时刻拥有一颗大心脏。凭借这样的表现，丹欢欢坐稳主力位置。2018年8月6日，丹欢欢随即马良斯 B 队参加了葡甲季前热身赛收官战，对手是强大的波尔图 B 队，而且在对方主场，也是波尔图 B 队在新赛季开始前的球迷见面会。波尔图 B 队相当重视，全主力出战，当然希望用胜利为新赛季开一个好头。吉马良斯 B 队也是这样的想法，现场有很多球迷，就像一场正式比赛一般。率先打破僵局的却是吉马良斯 B 队。比赛刚刚进行到第八分钟，丹欢欢就在对手门前推射破门，波尔图球迷随即停止助威声，丹欢欢相当霸气。第59分钟，丹欢欢同样的进球方式取得了本场比赛的第二粒进球，之后他就被换下，波尔图 B 队大举反攻，一下子攻进四球，一举锁定胜局。虽然吉马良斯 B 队输球了，但难以掩盖丹欢欢的光芒。波尔图官网在回顾这场比赛时也提到丹欢欢的两粒精彩进球，不仅仅在这场比赛表现出色，丹欢欢在球队整个季前赛的表现都非常出色。闪耀葡萄牙季前赛，吉马良斯 B 队一共进行了8场热身赛，丹欢欢7次登场，打进4球，是球队季前热身赛的射手王，闪耀光芒。上赛季良好的状态延续了下来，因为已经很好的适应了葡萄牙生活和比赛氛围，丹欢欢更加游刃有余。很明显，新赛季的地位会进一步提升。丹欢欢不仅能得分，他的支点作用也非常明显，身体强壮可以让他从容拿球、护球、转身并分配球，这是丹欢欢的优势。他可以充当桥头堡，关键时刻也能终结比赛，因为这些属性球队非常仰仗他。赛后再次被问到新赛季的目标，丹欢欢信心十足的表示，10个进球的目标不会变，如果进够了就会往上提目标，让自己一步一步往上走。回想当初丹欢欢果断出国，为的就是继续提升自己的水平，未来为国足效力。现在看这条路是正确的，只要能持续打上比赛，丹欢欢就可以继续兑现天赋。对于年轻球员来说，比赛机会相当重要。葡萄牙全国 U19 锦标赛整体水平非常高，有利于丹欢欢成长，保持这样的节奏进入一线队是早晚的事情。如今中国球员留洋遇阻，但愿丹欢欢可以成为突破点，可以给中国足球带来新希望。祝福丹欢欢新赛季一切顺利。